一辈子一打回答一下臭宝的养问题。第一个臭宝呢问了一个金钱树的问题，他说之前烂根了，把烂的根给剪了，那你上面为什么不剪一下呢？就花友你一定要盖在一个什么点哈、啊、就是你像下山庄，有话说什么叫下山庄，就是那山上有一个你们家的山头上有一个你种的树，你想要给它挖下来，那种就叫下山庄，明白了吗？你把根去了，上面也去了，你像很多的时候你玩盆景稍微有点经验的都知道，它是就一坨，上面也没有下面也没有，明白了吗？你像你剪了下面的根，上面也要给它去掉，听得懂吗？你要不然我听不懂你就照做就行，上面也给它剪掉，你就当成说留一对叶片两对叶片，一会儿如果我不留，你留的叶片多它也带不动，因为它没有根了，一会儿我还能救吗？这够呛，你进人是听天命，你再剪一剪，再把上面剪一剪。下个豆宝，请问这盆兰花一个多月叶子发红，用了不该用的东西啊，这位臭宝。兰花它叫肉质气生根，就是你们养到的大多都是地生兰或者风生兰这种，它那个根系都是肉嘟嘟的，甚至说不用土都能活，它比方说在岩石缝，在腐叶堆堆，在朽木之上，就稍微潮湿一点的地方都能活得很好。你用了个大瓷盆，用个大泥土给它闷上，我看你还用了肥料，它能不发红吗？明白了吗？你就用纯树皮纯树叶都能把它养好，不是说你用大泥土给它闷住。气生根，气生根就在空气里面能生存的根，现在怎么办？现在有条件就换换盆，别让它闷的了，然后用杀菌药把不好的叶片剪掉。下个豆宝说，龙血树一周黑了好几根叶子怎么情况？一般只要是叶子发黑都是烂根，都说白了就是水大闷根，通风差，听得懂吗？是吧？我怎么办？先控水，等到下回该浇水的时候再用杀菌药，肥料该给的给就行了。下个豆宝，红掌黄叶什么原因？红掌，就是今年我可以这么说了，因为往年我不能这么说，往年的时候红掌种的都比较，今年红掌是大面积不种了，因为什么呢？这个花啊，时间太长，太好看，太好养，还有一个呢，也太难养，你还不能暴晒，又怕冷又怕热。就开花嘛，就这样。而且你这个，一会儿你说我这个啊，我不给你扯远了。你把这种黄叶子全部剪掉就行了，该用肥料用肥料，明白了吗？有话说就给你老阿姨，我有两根白头发，就跟我这个一道理。你嫌它难看你就剪掉，你不嫌它难看你就带着。这个确实难看你就剪掉就行了，该用肥料用肥料，该上杀菌药上杀菌药。下个豆宝，这个是不是太阳晒的呀？是的，冬天晒的，是晒的。你别那么动，绣球啊。君子兰呀、啊，还有一些兰花，比方绿萝啊，还有龟背竹之类的，光照很强了，容易晒伤。你冬天，你要广东的冬天呢，也叫冬天嘛，臭宝，就晒的，那怎么办？要么你就剪掉，要么你就带着，就这么养呗，让它长新的。慢慢的这些老叶子，随着上面长得多，下面的慢慢就代谢掉了，懂了吗？正常养就 OK 的，好吧？要没啥，学不错就点个关注，老花一会每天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一，拜拜，臭宝。嗨嘿嘿嘿嘿